买了一些鸡蛋回来。买了两个番茄，还有一点油麦菜。今天晚上想吃这个螺蛳粉。今天破天荒扎了个高马尾，感觉还挺好看的。但是我觉得这两天真的很粗。然后你们都问我为什么平时都不喜欢扎起来，就是因为这个原因。把这个油麦菜拿来洗一下。我一般都是下午去买菜，然后菜都成这个样子了，就比较蔫。给你们看一下我的初步像，这一面好乱哦，把这个衣架给收一下吧，我还是太乱了，不行。那是服务自己的，我平时收一收我就乱丢在这个地方，我也不去收它。给你们看一下，这是我去年种的小葱，然后我一直没管它，但是它好像还是开始发芽了，浇点水。现在把这个佐料全部都放进去，我已经很久没有吃螺蛳粉了。这个辣椒料我待会儿放少一点，我很怕辣。现在先把这个料包给倒进去，最后再把那个菜给放进去，我感觉有点多了，放一点就够了。